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我们有一个顾客啊，前2年买的我们的2手空调和新空调，然后由于他现在这个搬迁了啊，搬到别的地方去了，所以我们现在来把这个空调全部回收啊，然后都是旧空调。这回呢，价格比较实惠，我们非常的开心。韩国 LG 老古董一台，新科一台。这边还买了我们一台新的美博，买了有4、5年了。这边一台美博这巷子里这边还有一台飞鸽，全是老古董。价格呢是挂机的话都是100块钱一台，然后这台美博的话我们出的是300，然后那个柜机的话也是300，因为都是说实话那些成色实在是不太好，然后收回去的利用价值也不大。所以价格呢也略微的低一点，但是这个东西怎么说呢，都是你情我愿的，所以说也不存在跟什么价格什么低啊乱七八糟的，对吧？你愿意卖，我愿意买，这就是大家合作愉快。然后由于这个胡师傅跟这个去年啊，在某个夜晚跟师娘这个使劲使太大了，这腿不太好使，然后还是请我们孙哥来帮忙，孙哥力气大，知道吧？是不是啊？外机是韩国 LG 啊，这个叫什么呢？这个叫中外合资，对吧？把它拿出来。还有一台在内机是新科，这个新科也是有点旧了。这种你要收回去卖给谁呢？对不对？没有意义，所以直接报废。我说你这腿脚好点没有？这多少网友都关心你。哎呀，打，你以后跟师娘少整点儿。身体要紧，毕竟40多岁了，你就不像我们这年轻小伙子。这台整回去直接叫那个收报废空调整走，没有用出来。赚了50块钱就给你赚走了。啥50块钱？你又在瞎讲了。你看，这人好了吗？好。你不是50块钱拿走的吗？不是，你不能瞎讲，你这样破坏行情，网友会喷你的，知道吧？反正回家都报废，直接卡了。这用的也是铝管，铜管啊，铜的，铝的，它是蓝的，蓝的。你这南京话，你南京人讲普通话就是有意思，人家叫北京，南京人叫铂金，没有，上面有个臭屁虫。我已经看到是蓝色。你这臭屁虫你都能看错了，你这臭屁虫它又不是黑的。臭屁虫是那白的，那不是灰的吗？白的。没插电，你在里边做啥秀呢？你这抓点紧啊！你看给孙哥愁的白头发都愁这么多出来。哦，这台好的，撞了，拿下来吧。好，你先放下，先把它拿出去。这台美博是好的，这个收回去可以那个，一会儿这个过来，撞了，这个收回去可以再次利用啊。格兰仕，当年你换主板的，改装的，改装，外机是飞鸽哎，对，不要了，这回去就报废了，没啥意思。成色还可以。你是拉倒吧你别再次销售了啊，没有意思。能赚1分是1分，这年头不好混，你知道吧？哎呦我的妈！懂不懂？这飞鸽最起码有20年了吧？不止。哎，老胡，这你看。这台飞鸽外面还全是英文的，没有中文字儿。这效果好的纸也要报废。没办法。还有上门。对，就全是英文，估计这家伙压缩机估计都进口的。这台管子应该加了2、3米，啊，3米，把它折起来，保存好。然后这边空调全部都拆好了。新科、美博、LG。飞锅啊，飞锅是最有料的，因为它外机是双排的，然后压缩机应该也是纯进口的，外面全英文，这家伙看不懂。空调一共就4台啊，价格就是我说的那个价格，然后3个人呢，一人整包烟钱啊，其实也没啥意思。但是旧空调呢，就是平地好搞啊，要是楼层太高，这家伙我还得再扣你每台50，整个高空费啥的。今天收入可以吧？低调了，小伙子，我们3个人，1人1条烟，应该没有问题的了，可以吧？可以。哎，这么。
么多小 case 啊。空调我们已经全部拆好，然后打包好了，然后到时候一阵把它拖走。你们老是经常有人问我，怎么你们收空调连个主人都看不到？这个就是熟能生巧啊。我们因为每次做的都是非常熟的顾客，顾客都非常相信我们。然后他这次搬迁呢，人在不在其实也无所谓，我们空调直接拆走就 OK 了。当他有一天发展更大了、更好了，哎，又会在我们这里买空调啊。下次我们就建议他买新空调了。因为现在二手空调讲句实在话，价格也不便宜，然后新空调主要是新空调现在价格也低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